虽然已经退出主流联赛，但是梅西和 C 罗的双雄争霸依旧还是球迷争论的焦点。但是在梅西和 C 罗之外，还有一名球员敢对外称王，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，傲视群雄。只要是他去过的球队，一定会拿到联赛冠军。论武力值，绝对是足坛顶尖，人送外号“大奉仙”。今天就让我们聊聊只进神仙球的瑞典神塔。 地表最狂的足球战神兹拉坦·伊布拉希莫维奇，一九八一年出生在瑞典的马尔默。虽然是在这个幸福国度长大，可是伊布的童年一点都不幸福。他的父母都是战争难民，很小的时候就离婚了。伊布小时候家里很穷，他的妈妈经常打他，姐姐还染上了毒瘾。因为是外来移民，他连瑞典语都讲不好。上学的目的就是为了吃免费午餐。 如果看到什么想要的，他就直接去偷回来。困苦的环境和叛逆的个性，让伊布的童年充满波折。伊布从五岁就开始学跆拳道，十七岁就拿到了黑带。不过，真正改变他人生的运动还是足球。从六岁那年收到第一双球鞋开始，伊布的生活就离不开足球。他在充满坑洞的柏油路上练出了高超的脚法，一次又一次地尝试那些疯狂的招式。 他把罗纳尔多的海报贴在墙上，每天看着电视学习他的技巧。在兴趣和能力的驱使下，他加入了少年俱乐部，但生活并没有因此改善。一直到十五岁的时候，他还在想要不要放弃足球，去码头打打工就好了。但随着球技不断进步，他终于确定了人生的方向，和家乡的球队马尔默签下合约，正式展开职业生涯。伊布刚出道时表现就很好，但种族问题却让他处处碰壁。 有一次，他和队友大打出手，结果对方的爸爸直接写了一封信，要求所有队员联名把他踢出球队。媒体还对他落井下石，说他狂妄之大，不受管教。但在这样的环境下，伊布反而是越踢越好，成为了联赛最耀眼的新星。这个时候，有很多球队想要签下伊布，就连英超的阿森纳都向他发来试训邀请，结果伊布果断拒绝。他直接说：“我从来都不是训的。” 你要的话就直接签我，最后就跟荷甲的阿贾克斯俱乐部签下新的合约。阿贾克斯俱乐部是荷甲第一的球队，被称为世界第一球星工厂。在这个巨星摇篮里，伊布彻底的脱胎换骨。他第一场欧冠比赛中就踢进两球，还连续两年都拿到联赛冠军。在2004年的一场比赛上，他带球连续过掉七人，用假动作把镜头晃倒。 最后在射门成功得分，在乱军之中取对方上将首级，让他的名声响彻欧洲。但耀眼的表现反而让人嫉妒。伊布又一次和队友闹翻。蛟龙中非池中之物，这个时候他刚好收到邀请，转会到这个世界上最顶尖的队伍之一——意甲的尤文图斯。熟悉足球的朋友应该都知道，足球世界里有五大联赛：西甲、英超、意甲、德甲。 还有法甲，这五个联赛是世界上水平最高、影响力最大的联赛，在这里出人头地是每个球员的梦想。而伊布刚来到意甲就成为球队的重要得分手，出赛三十五场打进十六球，连续两年都拿到联赛冠军，还被选为意甲最佳外籍球员。但是呢，剧情急转之下，尤文图斯忽然被爆出电话门的丑闻。 两个冠军都被取消，球队还被降到乙级联赛。无奈之下，伊布只好再次转会。二零零六年，伊布加盟国际米兰，在曼奇尼和穆里尼奥的培养下，他的得分能力变得更加出众。三年内，他打进了五十七球，完成了意甲的三连霸。一瞬间，伊布就成了市场上最抢手的球员。在二零零九年。 他以七千万欧元的转会费加盟西甲豪门巴塞罗那，和梅西成为了队友。这当时是巴萨史上最高的转会费。来到巴萨后，他出赛四十六场，打进二十二球，又拿下西甲的联赛冠军，并入选欧足联最佳阵容。但仅仅过了半个赛季，他和主帅瓜迪奥拉之间产生了严重的矛盾，他场场都被定在板凳上，还对主帅破口大骂，因为球队的关系复杂。 伊布只好再次转会，以租借的形式回到意甲，加入红黑军团 AC 米兰。在这里，他总算找回了对足球的热情，生涯第六次拿下意甲冠军，帮助球队重回巅峰。在短短的八年内，他连续效力意甲三强球队，每一次都拿了联赛冠军。而且国际米兰和 AC 米兰还是同城死敌，所以很多人说他是三姓家奴。不过江湖上还流传着这样的一句名言。 得伊布者得联赛冠军。如果说到巴黎圣日耳曼，那大家一定会想到有梅西、内马尔，还有姆巴佩。但其实，最早带领大巴黎成为豪门的球员就是伊布。二零一二年，米兰出现财务危机，直到将伊布卖到巴黎。结果，伊布刚来到法甲，就马上带起了一阵旋风。他穿上球队核心的十号球衣，带领巴黎登上巅峰。 连续四年拿下法甲冠军，四次法国超级杯冠军，还有三次联赛杯冠军，横扫了法甲的所有荣誉。他也四次入选最佳阵容，三次获选最佳球员，三次成为联赛最佳射手。在二零一六年五月，他先用胸部打进一球，再用头球梅开二度，成功打进赛季第三十八球，创下联赛的进球纪录。伴随着全场的欢呼声，伊布告别了这个赛场，莱斯国王。 去世传奇，是时候加入下一个联赛了。放眼伊布的传奇生涯，他被很多人认为是史上最强的中锋之一。身高一百九十五公分，体重九十五公斤，人称“瑞典神塔”。高壮的体格底下，有着细腻的盘球技术，擅长各种假动作和节奏变换。不管是连续过人，还是人球分过，对他来说都轻而易举。 他的双脚就像方天画戟，可以从远处大力攻破球门，射门的球速甚至达到一百五十公里。他兼具力量和技巧，技术和爆发力，冲刺速度超过三十二公里每小时。不管来到哪支球队，都能一夫当关，万夫莫开，所以被叫做“足坛吕布”。因为自小训练跆拳道，伊布有着绝佳的柔韧性，可以在各种角度用各种方式射门得分。蝎子摆尾。 倒挂金钩，侧着踢，躺着踢，没有什么是伊布做不到的。他对球门有一种天生的感觉，可以从超远距离精准射门，也可以接到队友传球，把球踹进球门。不过，伊布最强的就是他的神仙球，每一次都让人叹为观止。二零一三年法甲联赛，伊布瞄准飞来的球，小腿一勾，好似神龙摆尾，成功射门得分。 二零零四年欧洲杯，伊布在禁区内争球，背对球门，蝎子摆尾，将球吊进球门，布冯也只能望球兴叹。二零一二年瑞典 VS 英格兰的友谊赛中，伊布在距离球门三十五米的地方腾空而起，倒挂金钩，上演了史上最夸张的射门，震惊了全世界。这个进球也拿到了当年世界足联的普斯卡什奖。而以上这些还只是举例，伊布进过的神仙球数都数不完。 堪称是足球史上最风骚的球员，狂妄不羁是伊布的处事风格。他自小饱受压迫，被队友和旁人处处打击，所以他只相信自己，也只愿做自己。因为他的暴脾气，经常和别人起冲突，甚至在场上大打出手，红牌和禁赛更是家常便饭。他出言不逊，自诩上帝，骚话多到可以写一本语录。只有上帝知道答案，而你正看着上帝。 没有我的世界杯，没什么好看的。诸如此类的言论都只是伊布的日常。同时，他还擅长五种语言，写过一本自传，还被提名瑞典文学奖。真正做到是能文能武。二零一六年，伊布来到英超曼联，不过这一次没有拿下联赛冠军。受到伤势影响，他失去了先发的位置，最后选择离开英超，加入美国足球大联盟的洛杉矶银河。 这个时候，一般的球员可能就发个文，写个感谢什么的。结果伊布直接买下报纸头版，写上“不客气，洛杉矶真的够狂的”。在美国的这两年，他打进了五十三球，生涯进球数超过五百例，证明了自己宝刀未老。赛季结束后，他回到意甲，加盟老东家 AC 米兰。这时的他已经三十八岁，但依然维持了很好的竞争状态。 不过，随着年龄增长，他的身体素质开始下滑，伤病也变得更加频繁。二零二二年的赛季，他已经多次缺席比赛，在球队里也不再是主力，更像是一个精神领袖。或许强如伊布，也不得不服老。伊布的足球生涯，也许也已经来到了尾声。二十三年的足球生涯，伊布辗转过四大联赛，收获了三个联赛冠军，他的奖杯有三十多个。 比较可惜的点是，从来没赢过欧冠和世界杯。但他的特立独行，他的桀骜不驯，是足球场上没人能取代的。一直到今天，还有人用种族歌曲攻击伊布，但他早已习惯了这些，用一己之力对抗全世界。在他身上，密密麻麻地纹着五十个饥饿难民的名字，呼吁更多人发起关注。在瑞典的新字典里，有着这样的一个字 s h a t e n r a 意思是用力量承担某个事物，达到支配的地位和统治的状态，而这个词正是来自伊布。他的天赋独一无二，他的强大无可比拟，就像他的自传《我伊布》一,部一样，能够形容伊布的只有伊布。